时候是走这里走下去的，好像现在已经改道了，改道再往前有一个这个步梯，从这个旋转楼梯下去。像我们马上就要上这个橘子洲。哇，下面人好多，密密麻麻的，看到了好多人，没事。花好大呀，和10年前完全不一样了。之前好像是没有这个闸机口的，现在应该是升级为了5A4的这个景点，都需要有预约、有秩序、要检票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去排队。他进来了，扫脸进来了，真是全部都是人。这里是乘坐观光车的通道，人好多，超级多。那我今天就是为了要减轻工作的压力，我要暴走，我就不坐观光车了。哇，这个桂花好香啊！你们猜橘子洲有没有橘子？当然有了。在哪里？在10几年之前呢，这个橘子洲上面全部都是橘子树，所以呢，这个是橘子洲的一个命名的由来。以前，那现在还有吗？现在还有，现在等一下我们可以去看一下。好的，好的。然后这个橘子洲以前是没开发成景区的时候，它这边都是住了人的。我记得在06年我们还在长沙上大学的时候啊，那时候这个还没有通路在这上面呢。如果要来橘子洲上面呢，我们必须要坐船才能过来，从那个湘江东或者湘江西岸这边。南方真好，一片绿油油的。这期视频先到这里了，期待一下下期会发生什么吧。